Hello， 大家好，我是浪生。之前有小伙伴让浪生推荐几个高版本的音效模组，今天他来了。本期视频给大家带来了4个 MC 的音效模组：逼真的环境音效、生动有趣的交互音效、沉浸式的混响。 各种极致的视听感受让人完全沉浸其中。首先是一个叫做 Percent Footsteps 的脚步声模组，这款模组优化了 MC 的脚步声反馈，为所有的实体踏足的每一步都带来了更具有动态感的音效，就像这样。 并且在下雨天走动还会有踩水坑的声音，穿过一些植被产生出来的这种悉悉嗦嗦的声音。你穿上靴子部位的盔甲走动也会带有轻微的盔甲晃动声音。总之有一种什么都想去踩一踩的感觉。 任何实体在移动的时候都会根据所采方块类型发出对应的声音。如果你觉得比较吵你还可以对配置文件进行一个调试，设置声音大小这些，以及是否启用全部实体脚步声等等等等。脚步声模组兼容性是非常不错的，和我接下来推荐的几个音效模组全部兼容，组合使用的体验会更好。下一个出场的就是我们的物理声效重置版。 这个模组带来了非常逼真的声音衰减、混响吸收的一个效果。只要玩家所处环境有障碍物作为混响反射参照物，那么你就可以听到非常逼真的混响效果。游戏自带的一些环境音效，它也有优化。在有方块遮挡的情况下，也会有声音隔绝产生的这种衰减闷响。 虽然物理声效也有脚步声反馈，但你如果加上了脚步声模组会有更好的一个声效体验。只不过在某些情况下，物理声效这个模组给我的感觉还是稍稍有一些恐怖的。 大家可以下载 Close Config API， 对模组里的参数进行自定义配置。大家可以感受到，刚才介绍的2个模组在环境音效方面的内容还是比较欠缺的，而自然音效这个模组可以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不过需要前置模组 Creative Core， 根据你所处环境的不同环境音效也会发生改变。 在晚上也是如此。在足够深的地方比如矿洞里这个模组某种意义上就变成了恐怖模组。尤其是在幽暗深域。
再配合脚步声和物理声效重置版，这个氛围感简直拉满了，挖个矿都是提心吊胆的。如果你觉得这个声音实在是太恐怖了，也可以下载 Close Config API 作为参数的调整，在 Demon Shares 里把 Cave 的一个声音进行一个调整。最后就是我们经典的动态环绕，对于老玩家来说动态环绕绝对算得上是元老级别的模组。对 MC 多项视听体验呢都进行了优化，功能呢非常的丰富。像环境音效它也会根据你所处环境发生音效的一个变化。混响这方面也丝毫不逊色物理声效重置版。在一些交互功能以及音效上，有的功能也是上面这几个模组没有的，像这种切换武器音效、攻击生物音效、都是这个模组的功能。不过在高版本它把武器音效默认禁用掉了。你下载 Close Config API 模组就可以对动态环绕进行配置，在 Entity Effect Option 里把工具栏切换声音和物品挥动声音这两项开启，这样你就可以感受这种真实的战斗反馈了。在寒冷的地方，你也可以看到玩家的一个呼吸效果，哇，真的很细节，好吧？高版本的动态环绕呢，阉割了很多的功能，比如足迹、低血糖、心跳声，还有脚步声等等等等。作者也表示未来可能会考虑加入一部分，现阶段呢，还是选择一些平替模组像本期这个脚步声模组作为平替，效果呢依然是不错的。动态环绕作为早期无数玩家心里的性能收割机虽然在高版本的阉割了一些功能，但现在的它依然受到很多玩家的喜爱。本期这些音效模组都是浪声精心筛选出来的优质模组，希望可以3连支持一下浪声。如果你有想要了解或者需要的模组，都可以在评论区或者私信告诉浪声，浪声看到了都会积极去做的。好了，那本期视频呢就先做到这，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